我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那就是把这个世界的高跟鞋剪了，让他重新刷一个。运气好的话，说不定他会给我刷个高级货出来。反正咱们也才3级车，啥也干不了。第一波圈也马上刷完，说干就干，就在这里等着。只要这个位置没有人过来，咱们就是安全的。哎，不是，刷完了，车呢 ？Oh no！ 出事了，失算了，他没刷。不过好歹到现在都没人过来，而且前面好像刷了2个。我赌得这么大，这要是不给我来个好车的话，我不挨一扭。实在不行的话，把刚才那个3级的沃尔沃咱们就不要了 ，GT2 来了。不相瞒，这也是我最近老喜欢捡这个世纪高跟鞋的原因了。一捡到那个车 GT2 就会出来，反正以后谁再说高跟鞋不行，就是跟我过不去。哦，不对，跟 GT2 过不去。哎呦，这个小伙子挺勇的，估计911看到 GT2 之后一点都不带犹豫的，直接就抽了，我非常的欣赏。不过现在下雨天，路有点滑，对于咱们 GT2 来说还是挺轻松的，毕竟圈还很大嘛。重点刷在梅花村这边的高速也很正常，他就算给我刷在沙漠那边我也接受，因为9级车给我来了个老炮。这把的运气就像刚升起的太阳一样，充满希望啊！车上还剩20个人，根本不带慌的。我觉得此时此刻，这才叫地平线。前面有人，小心被头起步！哦呦，差点就玩过头了，在高速上面被头起步，别说老炮了，大炮来了也没用。不过我万万没想到，这把居然是地中圈，早知道我就不闲逛了，就去清场了。来，这里有个人，偷他一个起步。哎，什么情况？靠对站了，没打到。好吧，算你走运。好吧，算你不走运。我勒个去，人家都追上来了，这也太滑了吧！别闹，人家可是宝马X5，这玩意可是跟26差不多的。你看嘛，刚才偷他这么大一个起步，现在差距都这么小了。你说这要是开到其他车，不是老炮的话，是不是就没了？对，好，快点，终点就在前面，已经是安全了。这个时候咱们就要考虑下一步的动作了。哎呦我去，这前面好像有个 F9，他好像也没闲着，一直在打人。好吧，这个时候我就最见不得有人比我更高级。咱们注意他的位置，往前面开一点，找个机会把他崩了。好家伙，咱们还是没崩，再要崩他，咱们也得把这个车换了先。啊，对，我好像看到那个 F9在前面喽。走，咱们悄悄咪咪的开过去，假装没有看到他。对，慢慢的把速度拉起来，然后找准时机打他一个措手不及。是老肥被一个已经把速度拉起来了的梅奔偷起步，请问有哪个车遭得住？遭不住，根本遭不住。好，这边的路段一马平川，还是个下坡。这个 F9现在是后悔也没用了。不过我要是他的话，被打了反而觉得没啥，因为这把是地中圈，只有20-200才好打。其他车包括我这个梅奔也不是很好打，他开那个 F9嘛就更难打了。早输晚输都是输，还不如早一点输是吧？那这次咱们就不换车，马上最后一波圈了，打也可以，不打也可以，安全起见，咱们还是直接准备决赛吧。这把还剩3个人，旁边有个 F9，还有一个百年牛。目前看来压力不是很大，就看这个终点是不是刷1里里边了。决赛倒计时已经开始，还是老规矩，3秒以内出圈，兄弟们，给我推！3、2、